步行脚这件事情，是我们开始跟土地有连结的开始，让我们先认识土地，然后跟土地开始有情感。走这趟旅程下来的时候，其实每天早上都会醒来的时候是掉着眼泪的，就是那个感觉是我们心疼这块土地，所以我们需要把我们的讯息传达给各位，说不要让你的土地变成是美丽湾第二。延续过去2年反美丽湾行动联盟在山园湾举办的音乐会形式，4月20号的不要告别东海岸音乐会，这一次将舞台拉到总统府前。台东都兰部落的耆老冒着大雨，吟唱着阿美族古调，为8小时的马拉松式晚会拉开序幕。族人朋友守候在凯道上，直到隔天升起狼烟，向上苍表明守护东海岸的祈求，表示不当的开发对土地所造成的伤害是严重且不可恢复的。今天的仪式里面有祝福美丽信集团回头是岸。我希望它不要成为是贪婪的一个企业，因为这样的伤害是没有办法恢复的。告诉所有有土地议题的人，我们要将这样的讯息释放给更多的人知道，让总统府里面的人知道，看到我们的狼烟，知道我们不要告别东海岸的诉求。2004年，美丽湾度假村开发单位与台东县政府签订了 BOT 案。不过，当时开发公司却以土地分割的方式，意图规避环评。美丽湾 BOT 案不仅未经过当地族人的同意，更径自将位于美丽湾南侧刺桐部落阿美族人所居住的土地划为美丽湾开发范围之内。除了门票我在我家进出，我需要门票吗？工作前我非得在这边上班吗？我认为这样不对的哦。像现在5星级的饭店在隔壁，那我布山村是一个贫穷的部落，我们看到我的这些房子。我们在去年年初通过的原住民族基本法里面也提到，政府或者是私人呢要在原住民地区要开发调查一定要得到当地部落的同意甚至参与这个法律上明文规定的，他们都没有透过这个机制。2007年，刺桐部落族人与环保团体发起抗争，并提起行政诉讼。台东县政府与厂商一路败诉，但是县府仍旧允许厂商施工，发给建造。美丽湾事件越演越烈。2012年1月和9月，法院先后判决撤销美丽湾环评结论以及建造无效停止开发。2次行政诉讼定谳后，台东县政府依然在2012年12月22号召开第7次环评。本会于98年5月7日召开台东县美丽湾 BOT 案与原住民主传统领域土地调查结果讨论会议。本案土地已列入该县卑南乡原住民主传统领域土地调查范围内。立本会愿于100年12月12日原明令之地，应该取得原住民主基本法精神与部落协商取得共识在案。请问一下，你们做了吗？环评结论被法律撤销是自始无效，
也就是全然不存在过，自始就不存在，程序、书面资料都当作没有存在过。一个没有存在过的东西是不能用续审状态，不能用补件再审。本次台东县政府召开的第7次环评用续审的方式是违法的。美丽湾开发案第7次环评已有条件通过，引起场外一片哗然。民间团体指控环评委员屁事密谈，根本就是黑箱作业。本案呢有条件通过。台东县政府在这个促进参与美丽湾公司的这个促进参与案里面，它是所谓的共同开发行为人，这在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里面已经有说，所以我们认为台东县政府既然为共同开发行为人，它应该全体回避，送中央环评，这是第2件程序的违法。有关这个环保团体他们在质疑回避的问题，事实上在环保署的这个规范里面已经规范得非常明确。我们真正要这个环评的时候要回避的委员，第一个是县长，第2个副县长，第3个秘书长，再来就是一个主办业务的主管单位。2013年2月，台东县政府公告环评结论，美丽湾工程复工，预计5月1号开放海水浴场，年底开始营运。行政霸凌司法，杉原湾的命运已经变得岌岌可危。然而，不只是美丽湾 BOT， 整个台东都兰湾沿线，还有黄金海度假村、总旅度假村、纳鲁湾度假村、游艇港等大型开发案正蓄势待发。主人担心，当美丽湾这道防线被攻破，自然纯净的海岸线将面临空前的浩劫。去年12月22号环评，就是又再度。就是台东县政府跟美丽湾饭店又违法抢关通过了，那我们当然很气愤，但是我们更担心的是，比美丽湾更大的开发案可能都还在蓄势待发，要一路上往北这样子开发下去，所以我们需要把我们的讯息传达给各位说，不要让你的土地变成是美丽湾第2。地图上密集的开发案，似乎在暗示花东土地即将迈入土地资源掠夺的时代，其中不少是政府直接介入。许多人痴心以为，透过土地开发可以提升部落的生活环境，不过伴随而来必然是生态环境的破坏，甚至冲击花东原住民部落的生活文化。美丽湾的兴建对于部落便是惨痛的例子。国家掌控了所有的经济，只有他能够分配财团要在哪里开发，然后他要做哪些，他要做哪些什么产业这些，但是那个都离部落非常遥远。实际上那个结构应该是说，部落生计好之后，才有社区的生计，然后才是国家的生计。过去到现在，在没有国家进来以前，我们的部落是可以直接在大海里面。就是能够自由进出，部落是有什么资源就用什么资源，就是因为我们要顺应大自然，然后所以我们其实彼此分享的时候，我们是喜悦的。以赤桐部落的例子来讲，因为它毕竟这个部落其实很早以前就它的年龄阶级，就是他们的部落组织其实就已经。核心分子已经在20-30年前，其实就已经慢慢的被瓦解了。那美丽湾的进入是让这样子的情形会更为恶化。为了守护东海岸，环保团体与反行动联盟从4月4号展开为期17天的徒步北上行动，大约有20多位民众及刺桐族人参与。队伍从杉原湾出发，沿路经过都兰比、比西里岸、真柄、静浦、港口、猫公以及太巴朗等阿美族部落。跟着走，跟着看，然后跟着听，然后我想
最后我们都会知道，就是什么是美丽的，然后什么是丑陋的，什么是有价值的，什么是不该被留下来的。这是我爱台湾真的，我觉得很漂亮的地方，所以我觉得如果它失去了，也很可惜了，所以我来支持。如果他们盖那个美丽湾，他们会一直盖另外一个地方，所以目前台湾只有这个部分是自然美的地方。如果看起来跟垦丁一样，或西部一样，我觉得我不要这样子。行动成员扮演着报信者的角色，到访各部落，传递土地与环境恶化并遭受威胁的信息。南侧就往成功镇的那个路上的一个海边，那边一个叫基会的地方，就是一个很知名的国际浪点，然后也有很漂亮的珊瑚礁跟就是鱼类的资源，但是就有一个叫宝盛的小组开发案，就是要在那边盖游乐园区，把那边全部都变成水泥化。以前的海底，在以前海底里面，光是我们这边我们不会去破坏它，那珊瑚礁真的是很漂亮，很漂亮。花花绿真的是就像电视看到的那些玻璃那广告的那些，真的就是像这样，真的是现在看起来，我真的会掉眼泪，我们真的会掉眼泪。因为花东海岸有这样潜在的这个开发价值地点太多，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内部资料都是几乎他们很有默契的彼此也不踩对方。好像大家很有默契，在瓜分花东地区的这些自然资源。忧心东部土地被财团瓜分，导致土地受到开发破坏，族人们需要集结更多的力量。他们带着疼惜土地的心一路前行，途中也有许多人陪走一段路。这个事情跟我们自己土地其实有很大的一个切身的关系。那其实他们来也是对于我们的一个鼓励。那其实我们都一样一直在守护我们这片土地。那他们这次来港口，其实也有来听港口的一些土地的议题，我们也把我们部落的一些现在目前面临的一些问题也都跟大家分享。那其实不管是说就是东海岸这边有发生任何的一些就是开发案或者是土地争议的事，我相信我们这些人手牵着手，给彼此鼓励，然后我们一定有更大的勇气，在一起守护我们的家园，守护我们的部落。尤其是那个老人家经过他们，看到我们在旁边看你们在干什么，他说我们是为了这个防我土地呀，也是美丽湾那个事情这样子。他说好，加油，继续加油。因为就这样子，其实我听了也是有点很激动啦。就是其实我也听了他这句话之后，我也会更加努力。我觉得，鼓励的还是多于负面的，对。然后刚刚我们走路的时候，还会跑过来送我们红茶啦，或是送我们那个舒跑这样子，这些饮料这样子。那甚至有一些我们就是。就是有收到一些像一些商店，他就跑过来说，这个是刚刚有一台车说要赞助给你们的，然后就拿了一堆饮料给我们这样。那其实我们还很讶异的是说，当我们还没有讲的时候，他看到我们的旗子的时候，他就说：“哦，美丽湾，我知道美丽湾，然后你们要加油哦，土地靠你们了。”这样子。民众的支持拉近了彼此间的距离，尚未踏进到访的部落，远处的阿美族古调就先迎接成员们的到来。我们在这边等待，就是希望你们欢迎莅临我们的部落。那你们一路上真的很辛苦，那我仅代表是看谁接受哈，就是我们部落的信物，谁代表接受？要放信物之前，我们那个人把大家干嘛呢？好，大哥，那个把大哥。那个人把你干嘛呢？哦，那大哥你娘。伯伯，欧巴，来不？今麦过，这边。
Alright, salika kako. 我解释一下，我俩外你好，嗨，我俩当铺你好，嗨，我俩丁丁好，我俩拉卡no mita，saya ini pusong katrai tepak，我俩lalan ni，ada aku mak tua saya ini lalan，我ni tampulan ni，我sapa suatu mak tua saya lalan，我俩pakalungai ini tampulin，我pakalungai sapa suatu ni ada， Usapa takos. Sapi sisil no. No pakalungai mi wewe to nya no nya tampulin ni hau. Nya tukul ini umat asai. Unya maku hatasi ini betul aku tunu litang. Ita aku litang jauh awai ku koco. Hatasi sanai. Bidi pa aku tuna sela ini. Ama mabana aku litang. Unya rakat kita ulu ita. Sama ni aku gini. Unya aku ini mi pasole tu litang ita. Ada ita pak. Ala akin ala tai to gini. Naya ku rakat lako ida ku litang pandama kakonan. Hai, ida to. Unya to awai ini jauh. Bala alam dia awai. Upafri nunya tawan takang kota nya do. Unya awai ini amalikat kita. Oh pancah. 部落诚挚的款待，消解了一路上的疲惫。来到太巴郎部落，青年分享着传统领域的议题。太巴郎部落与大农大富平地森林园区土地争议悬而未解，因此太巴郎青年也曾在2011年发起为死拉而走的土地抗争行动。土地的问题一直是我们原住民最严重的一个议题。为什么？因为有许多的开发案都是在我们原住民的传统领域上面，所以传统领域的维护跟这环境的维护是大家变成是大家的共同的议题，而不再是原住民的议题了哦。所以我希望这个今天透过这样的分享会，那我们充分的相互讨论啊，找出一个方向。我猜好就是我们都为了一件事情，就是我要让别人知道说我跟这个土地的深厚的那个连结到底是什么关系。 我们今天在跟太巴郎的分享会里面，其实其中有一个分享，有一个老师的分享我觉得非常切入重点，因为他说，他有提到说，其实我们开始越来越跟土地疏离了，但是他会觉得，徒步行脚这件事情是我们开始跟土地 有连结的开始，让我们先认识土地，然后跟土地开始有情感。这样当我们跟土地有情感之后，我们才会决定我们要不要去守护它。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他讲的很有道理。对，因为毕竟很多事情我们可能会因为种种的诱因的关系，让我们忘了土地给我们的很多的满满的爱。因为如此贴近而有的深沉情感。 唯有亲自走过，才能体会。成员们对于土地的关怀，随着脚底板的茧的厚度，逐渐变得深刻。这双脚是因为已经起泡了，然后只能用针线再把它戳破，再走又起泡，再用针线再戳一次，所以有好几条线在他的脚上面。这一双脚只是为了台湾而走的脚。 这个起泡而已啦，过几天就好了。那很重要，就是要怎么样把这样的一个讯息透过身体力行啊，把它送到台北，送到总统府，然后让整个国家知道我们整个东海岸的问题。 长了茧的脚不断受到摩擦，又形成一层一层的水泡，但脚痛才能感受土地的痛。这一趟艰辛的旅程，有痛有苦也有累，但更多的是对大地的谦卑与感动。其实我们这趟的目的，其实除了要告诉大家说，我们不要让我们的土地变成美丽湾第2，那我们同时也想要感谢说。 像金埔的那位老人家那样子，就是他们从过去到现在一直都是友善的对待我们的土地，才让我们能够一直在使用自然资源的时候能够源源不绝。我想他们的精神是需要我们这些后辈
来去学习的，他们的精神我们真的很感动。然而，团队总避免不了分歧与争执，尤其是否要徒步走完苏花公路的危险路段，成员们被这个问题困扰不休。不要勉强，然后自己，但是我很坚定，我一定会去做的。你会去做，你还要问我们？没有，我想说，我要去听听各位的想法是什么。在南澳有苏花改工程嘛，然后苏花改工程就是要通过他们那边五塔部落的祖坟，所以他们也是要叫他们把那个祖坟迁掉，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最近南澳莫名其妙在一个地方盖了一个那个水泥的预拌厂，种种的问题都是我觉得就算这一次没有走到，大家也应该去苏花这一个路段去关心那边的部落发生的事情。如果说下雨真的是下大雨，我还是不建议走，真的不建议，因为我曾经差一点被落石砸过3次的经验，在苏花高，那这是很可怕，一个大石头，3次哦，10趟里面有3次是要差一点被石头砸到。这个决定是一个大的决定，我们现在在做的这个决定。倘若要走苏花，我个人就会觉得，它不应该是拆成2队，但是我是反对的，我是反对做这个改变的，因为这同时牵涉到太多的人，而且有太多的人在为这件事情担心。各位伙伴，你们看得出来我快被打倒了。好。我要讲的就是，你们在讲的冒险，对我们来讲不是冒险，是尝试。一件事情你觉得它很难，可是你一开始就觉得它很难，你就不去做，这样子就失去你活在这个世间上的意义。所以，我们想要尝试，等到真的不行了，脚废掉了，我们再坐车跟你们会合。推轮椅跟我们会合。对，推轮椅也没有关系。我支持。好。这个是我个人的感受，可是我现在听到大家讲，我真的有被大家感动到。带着部落族人和耆老的期盼，不要告别东海岸行脚团队，秉着顽强的信念，一路向北。17个日子，走过260公里，最后一段4公里的路程，吸引上千位民众参与。让我们的人民不幸福，让我们的人民处在恐惧之下。听我们这样的声音，实在是因为我们接受了托付，我们接受传讯息的托付。民众聚集台北东区街头，10多位年轻人扛着挂有"还我传统领域"的竹筏，率领着游行队伍向凯道出发。沿途经过美丽湾的关系企业美丽信花园酒店，所有人高举芒草驱逐恶灵，控诉美丽湾违法通过环评，破坏美丽的东海岸。请挥动你们的芒草，挥动你们的矛，请大家跟我一起喊好吗？回头是岸，回头是岸。然后我喊支持美丽湾的时候，请你们喊拆拆拆，好吗？支持美丽湾，大声喊！只有唯一的诉求就是拆掉美丽湾这个可怕的建筑物。虽然说这一路上我们所有的关于环评的诉讼，环保团体提出的诉讼都是胜诉的，可是到最后县政府台东县政府还是帮忙美丽湾提出补环评这样的程序，然后让它能够环评过关。可是那个整个操作流程都非常的粗暴，虽然说好像我们输了这一场仗，但是我们绝对不会放弃。
那唯一的诉求就是拆掉这个可怕的恶质的饭店，因为我们不希望这样恶质的先例一开，后面所有的可怕的开发案都可以成立。因为这么扯的案例都可以成立的话，那台湾的法律就没有办法去约束任何的开发的恶质开发行为。到了总统府前，不要告别东海岸徒步行动，也随之画下句点。但这里不是终点，而是下一个旅程的开始。我们无法想象还要走多远，不过族人说，他们的脚步不会停止。